从来都没有说预测预估它会超过95年的这盐水进到我们家里面去，至少需要多一两天才能够退水，啊，所以大家都很辛苦。没有办法做啊，都这样研发。基本上损失那些是小事啦，这精神要打扫啊、整理那些才是最大问题，这样子咯。